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Ruby 老师。今天要教大家的是逐一加入法 ，OK？ 比如说，我们有4个动作要操作，我们先完成第1个动作跟第2个动作，完成之后呢，我们再教第3个动作，之后呢，再乱回来1、2、3，把它加起来，再教第4个动作，然后呢，我们从头1、2、3、4。那当然呢，你还是要跟着老师操作，会比较清楚、详细一点。接下来就是准备跟我们一起来咯。大家好，我是 David 老师，又到了您最喜欢的运动时间。不管做什么运动，我们一定要先从暖身开始来，右脚踏步。踏步其实就是一个最简单的暖身方式哦，因为我们脚开始动的时候，大肌群开始动起来，身体就会慢慢热起来。所以不管你做什么运动，原地踏步是一个非常好的暖身的动作哦，很好。然后第2个呢，我们要注意到身体主要的关节，其实肩膀是全身最复杂的关节哈，没错，几乎不管做什么动作，肩膀都要用到，所以你可以把你的肩膀往后拉一下，原地踏步，记得身体要往上拉，肩膀要往后动哦。大家可以看到 Ruby 老师做得很好，可是有人做错呢，肩膀都不动，只有手在动哦，所以要特别注意你的肩膀要有往后绕圈圈的感觉，脚步放轻。老师做错的哈，就这样。哦，看起来很没有力。对，所以肩膀要往后哦，保持顺畅的呼吸。有氧运动就是这样，呼吸越顺畅，操作的越顺，而且表现得越好哦。来，我们往前绕，很好，记得身体要往上拉，脚步不能停下来哦。不要停下来，而且呢，脚步不要太重哦。常常有人有错误的观念，觉得我要踩得很用力才有效。对，而且膝盖可能提早报销。没错，很好。好，来轻松的手往前推，这个动作可以把你的胸肌跟背肌稍微活动开来，所以扩胸扩背哦。第3个动作，脚步一样，继续踏步。那我们有氧运动在暖身的时候，当然有时候也要配合等一下主运动的一些组合，在暖身的时候稍微练习一下。好，我们手叉腰，右脚踏并，踏并还是在原地的动作哈，所以它并不像 V 字步或是麻花步变化这么大，或是活动范围这么大，所以你的暖身应该是要从小的动作慢慢增加到大的动作。那肩膀呢，我们也可以用手肘来往后画圈，配合呼吸。每一个动作都要很顺畅的呼吸，千万不要憋气哦。相信观众朋友一样做得很好。Ruby 老师，那我如果要把这个动作再加大怎么办呢？很简单的，把手往上画大圈。对，往上画大圈。8、7、6、5、4、3。为了要顺畅，你可以倒数8个。8、7、6、5，一起算4、3、2，两手手肘一起拉起来。不同的动作可以活动到不同的关节，所以像这样子，我们还是会让关节继续的活动哦。当然喽。那如果觉得很累的话怎么办？可以不要做手，不要做手，可是脚要继续动起来。请把你的拳头往外打开。所以老师现在示范的动作都是从小的慢慢到大的哦，包括你的运动幅度增加喽。哦，对，幅度哦。很好，8、7、6、5、4、3，换他们算一次，倒数来。8，有没有数啊？我听不到。4、3、2，轻松的往上。人家说
你手部的动作如果高过心脏的话，强度就会增加，哎，对心跳会跳得比较快。可是我看到观众有人是降半旗耶，好，动作可以慢慢加大，不过呢还是要量力而为，为了什么？安全。好，下一个动作手不变哦，请把你的脚后勾起来，这个可以让你大腿后侧的肌肉往后拉，加油。啊，脚一定要踩满哦，不要只有用脚跟哦。啊，脚跟不要跳起来。我做一次示范哦，好像有人都只有这样子。对，加油！8、7、6、5、4、3，我们还是让他们算一次。再一次8、7。来，往后。相信我们越来越有默契了哈。David 老师，哎，我常常看到学生啊都会做这样的弹震，你看。哦，其实这样是不对的哈，这样是不是强度会比较强？其实并不会比较强，反正你要稳稳的站住，你的身体才有控制那个力量，反正你会觉得比较累。可是如果你都弹正的话，可能你的关节压力就会比较大，所以我们脚步要很稳。哦，弹震强度并不会比较强哦。不会，关节的压力比较大而已哦，反而更容易受伤。我们再做8个就好，8、7、6、5、4、3，我们手叉腰 ，V 字步来。所以你看，跟刚才后勾还有踏并比起来的话，V 字步其实活动的范围更大，所以它的强度可能会比你刚才做的还高一点点。当然了，踏并不只有侧面移动，对啊 V 字步前后喽，而且用到的肌肉更多哦。好，手一样很简单，放胸前，右边左边，右左右左。哎，我们手也可以随时随地的做变化，比如说你把它举起来，哎，二头肌，还蛮好玩的，还蛮好玩的哦。哎，我可以往前，哎，这样也蛮好玩的哦。哎，增加趣味性。哎，我可以往上，上下上下，两手一起来上，调整自己的呼吸。而且我往上呢，也不一定要180度。我也可以这样子45度，全心掌心向内45度，可以吗，露比老师？很好，感觉蛮有趣的，手的变化还蛮大的。对啊，4、3、2，好，回到踏并，来手叉腰。所以我们做了这么多变化，其实呢，还有一些动作我们会慢慢的加大哦。不过暖身就是这样子，等一下主运动会有更多的变化。我们暖身就是要告诉大家，你可以从小的动作慢慢做到大的。从小范围的动作慢慢做到变大了，比如说呢，麻花右边，很好，所以这个活动的范围就更大了，对不对？没错。所以呢，它的强度也会比刚才原地踏步还大。那手呢，我们可以画圈，游泳。哎，对，不管你是夏天或是冬天，游泳都是一个不错的方式。对，人家说过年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在室内游泳。游泳，哎，没错，喜欢。很好，我们手也可以往上画圈来。大太阳，哇，很好。所以我晒这么黑，原来就是常常画这个圈。对。所以我们要美白的话，就要跟卢比老师学了哦。来，往前走3步，轻轻的点一下就好，轻轻的拍一下。对。所以往前走跟麻花步一样哦，活动的范围加大，所以它的强度可能会再高一点点哦。现在我们不开手，手都是往上。哇，强度好像又多了。对，因为双手已经超过心脏了。对，没有错。那我们再加上抬膝，又把你的脚的重量抬起来，所以强度会再更高一点哦。所以像这样从小的动作慢慢增加，慢慢增加它的幅度，增加它移动的范围。这个就是暖身最重要做的哈。没错，你要把它记起来哦。好 ，Mambo， 手叉腰。像我们暖身的时候啊，身体热的时候，我们会稍微做一下简单的动态伸展哦。所以刚才那几个动作都是我们有氧的基本动作。现在我们要来做一下很简单的动态伸展，请把你的手跟着放松，前后，记得不是用甩的哈，推上去，放松。这个动作应该也是蛮优雅。很好，请把右脚停在前面，手继续上下
上下。好，脚跟踩下去，只有手。3、2，最后一次停在上面停。好，请各位把你的身体稍微拉直一点点，请把你的手往后背到后面。胸大肌的伸展。好，老师要请你把你的左脚脚跟抬起来，膝盖弯，把你的骨盆往前推。这块肌肉叫做髂腰肌。我们很多抬腿的动作都会用到这块肌肉，所以要稍微伸展一下。同时上半身肩膀也往前推，我们做圆背的动作。调整呼吸。好，来往上拉，请把你的身体收回来一半，还是右脚在前面，双手放在左大腿，重心直接往后。这个伸展的动作可以伸展到你的大腿后侧还有小腿，因为你脚尖勾起来也都会拉到。腿后会有点紧紧的会有点紧紧的，因为我们等一下做动作的时候会用到很多力气所以我们要稍微把它拉开，踩下去收回来，圆背站起来。我们换左脚踏并来左。所以一般如果说1个小时的课程，暖身可能会做到8到10分钟可是我们这个课程都是30分钟，所以呢，你暖身的动作时间在分配上面可能会稍微短一点点。那如果你觉得身体没有热的时候怎么办？手部都可以多操作一点。对，或是你的动作可以再多做几次，重复多操作几次。对，好，请大家踏并前、踏并后，很好。在我们右边伸展完之后呢，我们会先再做一下活动，让你的温度再稍微拉高一点点，再做左边的动作。对，好，手往上推，上下上下，加油！来，我们再做4次，配合呼吸，4、3，记得不是用甩的我不能甩。好，对，脚跟踩下来，只有手，4、3，相信大家已经做得很好喽，很好，停在上面，好，来再往后拉，跟刚才右边一样你可以感觉到你的身体整个拉长。好，请大家把右手放胸前，左手轻轻的把你的右边肩膀伸展一下，调整呼吸。还要记得不能提肩对，肩膀水平。那像通常伸展的时候，呼吸可以再稍微放慢一点点。非常好，请大家把你的右脚脚跟抬起来，膝盖弯往前推，换另外一边的伸展。刚刚说的髂腰肌，非常好，不是狗狗给，叫什么肌？髂腰肌，非常好，来往上。好，来我们把脚收回来一半，左脚在前面，轻松的往后所以我们两边的肌肉都要很平衡的，都要伸展到。那当然，伸展还是要跟老师刚才讲的一样，呼吸缓和一点。很简单，来踩下来，收回来，慢慢站起来，右脚踏步，调整自己的呼吸。我们主运动开始啦！各位加油了！老师刚刚有说，我今天要教的是足瑜伽撸法，所以呢，各位不要太紧张，我们一样从头开始，从踏并，预备。但是不要忘记了，你的身体的7个中心线，随时都要保持，让自己记得。第一个动作，准备麻花，麻花右边。在整个操作过程当中呢，记得如果动作不熟练，尽量把双手简单一点，可以的时候再加上变化，可以多一点。好，第二个动作后勾脚来喽。所以即使我在后勾脚的时候，我手也是可以叉腰的喽。当然喽，你也可以手背怎样大一点，哇，甚至再往下大一点，但是变化还要依你很多的状况哎。好，来麻花，我们现在把它切一半。记得老师有说过，我们用金字塔形把它组合起来，后勾脚，勾，手的位置可以依照你的需求、你的变化。再从头，我们现在再把它切一半，各8拍哦。很好，原地勾脚，这样才2个8，所以当然要再重复一次麻花。所以一点都不难嘛当然呢，后勾，如果觉得到这边不太清楚，我们可以再一次麻花，后勾脚，再不清楚的话怎么办呢？再一次。相信大家都清楚了，陆宇老师。可以了。好，我们再切一半哦，4拍，后勾脚。哇，换边嘞。麻花，有没有感觉到起步已经开
开始换到左边哦，右脚起步，勾脚，啊，左脚起步，勾脚。第3个动作来 Mambo 右脚，哎，所以其实像麻花有一个换脚的拍子哦，就是点脚的那一对，个，啊第4拍。这当然就是老师有提过的，用点步就可以换边。最后一个，1、2，好，我们可以加上手哦，对哦，啊，呀，很好玩哦。还有一个怎样？抖肩，抖肩。可是男生大部分比较不喜欢抖肩，哦，那没关系，最简单的。可是呢，男生也做得很好。来，抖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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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可以增加趣味性，告诉你的同学，这个叫抖肩。抖肩，不是抖胸哦。来，麻花右边，麻花右边，后勾脚，抖肩。当然，你还是要做出4个8拍哦。我很好，准备4、3，再给它切一半，麻花右边，后勾脚，这是抖肩就变2次喽。好，2个8拍哦。再一个，来左边麻花，后勾脚，抖肩2次，很好。下一个动作，3步点。 1、2、3，耶！好，老师现在在教第4个动作。哇，逐一加入原来就是一个一个加进来。当然喽，所以几乎有氧舞蹈不会很难麻花哦。，哎，又来了。接着是什么？抖肩 Mambo，我们把刚刚的3步往点前走。加进来，再一次，哦，所以还是4个8拍哦。没错，换到左边，第一个8拍，5、6、7、8，抖肩，3步走，耶！最后再一次，再一次。再一次好了，来好麻花右边麻花，到这个段落清楚吗？嗯如果你感觉不有点清楚，没关系，你可以多重复的练习几次，会对你的步伐会更加的清楚。再一次哦，左边又来了，左边麻花，后勾脚，抖肩 ，yes，3步点，一点都不难，相信你一定做得很好。没错，大家加油好。哎最后一个动作 pony，小马跳，小马跳。老师在教第5个动作，我们现在还要把小马跳加进来，手呢很自然的跟着方向摆。4、3，哎，如果 pony 不带手呢，再来一次。啊，如果累的话怎么办？哦可以踏并哦，哈。当然，记得多重复几次是 OK 的。1，你的需求。这2个，我们把它从头加起来哦。好麻花加起来喽，后勾，Mambo，耶抖肩，抖肩，往前走3。步走，拍手。刚刚教什么 Pony，小马跳， 3、2，麻花。哦，有没有感觉这样2边肌肉都在对称使用？起步都是一样，右走3步走，拍手。你们一定做得很好，加油！再一次吧。再一次，当然喽，当然喽。在做完最后一个段落的时候，不一定就要马上把它怎样停止，停下来，你要多练习几次。第一个，运动量会达到之外，操更熟练作熟练度对也更熟练哦。左边，这个时候呢，你的手背的动作不一定要跟老师一样，你还可以做很多的变化。比如3步走呢，你可以做夹手，往后绕。很好哦。这个老师 Pony，对。 ，pony，再一次，再一次，后勾，然后呢，抖肩，我不懂我也可以交叉，往前走，，拍手挥挥。 ，pony，滚加油车轮啊，滚车轮，哦，这样子也可以。麻花，后勾加油！所以其实还蛮好玩的哈。 ，mambo， 3步走，拍手耶，pony， ，Pony，踏并步，踏并踏并。哦，这就是我们的第1组练习法。现在老师呢，再让大家练习第2组。哦，注意哦，相信这一组的时候在操作，你会更加熟悉。所以逐一加入法其实就是再提醒大家一次哦，一个动作一个动作把它接起来。没错，但是你要先操作完4个8拍，每一个动作。准备，第1个动作，4、3、2，滑臂 shuffle，很好，轻轻的脚步轻，吐气，几个8拍了？第3个， 4、3，第2个动作侧点步，侧点步，
侧点步跟弓箭步是不一样哦，要用脚尖点，手很自然的，就是跟着脚的方向延伸出去，一样操作4个8拍。有哦。4、3、2，滑并下步。我们现在切一半，用金字塔把它做出来。2个8拍，侧点步，侧点步，呼，重心还是在中间哦。4、3、2，滑步，来，滑轮步，侧点步，我又切一半哦。4、3、2，滑轮步一定要操作2次才会完成4个8拍。4、3，再切一半，滑轮步，侧点步，滑轮步。哎呦，不知不觉的又换到另外一边。再做一次哈，因为有的人刚才没有跟上，所以呢，我们再做几次都没关系。好吧，再做一次。再做一次。1、2、3、4，回来就第2个8拍，所以你要操作2次，才会完整的4个8拍操作完。最后一次啊，4、2，很好。下一个动作脚跟点，第3个动作。所以其实，在做的时候不要紧张哦，不要急着做完，慢慢跟着我们，即使第1拍没有跟上，后面跟上也可以哦。没错。啊，老师，我刚刚没有听到哎，再一次。很好。没关系，这个也非常适合去做初学者哦，或是体能呢比较弱一点啊，不清楚动作，所以我们可以多操作演练几次。好，4、3、2，滑并步，侧点步，然后呢，刚刚教的脚跟点，对。加油。4、2、3、4，我们要从滑并开始啊。滑并步，侧点步，一样要做完4个8拍。卢比老师，我们这次让他们自己试看看，我们不要喊口令。不是吗？好，那我们示范，你们喊喽，再切一半喽。来，耶！我相信你做到了哦。回去。我们说了不要喊口令，让他们试试看。再一次。哎，我偷偷在提示。很好，好，会了。我们下一个步伐 V 字步。有人哦，常常把 V 字步哦，只有做小写，其实要燃烧更多热量，我们要做大写，所以你脚步可以放大一点，加油，再大一点。好，所以老师已经操作到8个8拍哦。因为呢，我的学生也就是你们不熟，所以呢，我要让你的动作再更熟一点。我们从头滑并，把它加进来，脚跟，V字步，左脚来了。注意加入法，再加一个动作把 V 字加进来喽，换左边，滑步侧点，脚跟，什么步伐 ？V 字。对了，咻。谢谢。咻，过去盖，再一次，在这个操作过程当中呢，赶快把我们教的吸收，赶快把它记起来。老师，我可以再加动作吗？可以啊，可以啊。当然了 ，OK， 下。所以呢，动作是一直累积，就看你呢要预定要操作几个拍，4拍也可以，8拍也可以。难怪叫逐一加入法。Baby Bumble。难怪叫逐一加入法。对哦，老师现在又把第5个动作又加进来喽，越加越多。哇，所以课程就很丰富喽，感觉就真的更有趣。好，第1个滑步，侧点步，脚跟点，然后呢 V 字步。刚刚教什么 ？Baby Mambo。Baby Mambo。哎，滑轮步又来了。侧点步，脚跟点，然后呢V字步 ，Baby Mambo， 右脚开始，好多，再一次来，侧点，脚跟，每一个动作呢都记得要提示一下。V 字 ，Baby Mambo 左脚，哇，很好，连脚步都说清楚了。再一次哦，右左点，脚跟，4、3、2 ，V 字 ，Baby Mambo，很好，踏并步，哇，对
David 老师，我们示范了2组逐一加入法。对，我相信各位呢会操作怎样？越来越熟哦。只要常常练习的话，那当然会比较熟练了。好，我们再复习一下今天老师教的2组动作。第一组麻花，第2组是滑并哦。对，预备，麻花来，后勾，Mambo， 手肩， 3步点，3步点，然后 pony 小马步，麻花，1、2、3是后勾，Mambo 哦，忘了抖肩呢。对呀。 3步点1、2、3， ，pony， 第2组了。踏并步。等一下，David 老师，哎，像有些学生啊，他们操作到一半，就是因为动作不熟，然后手部不会做，这个时候我们是应该要鼓励他，鼓励他哦，或是你可以在中间稍微自己休息一下，然后再跟上。所以哦，有氧运动是这样，它不是一种比赛哦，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开心的运动。对了，很好，注意听节奏，要跟着音乐走，不是自己想要做多少就多少哦。好，准备第2组，4、3、2，滑并步，侧点步，脚跟点，V 字步， 字Baby Mambo， Mambo， 左边，左脚，侧点，脚跟跟 V V 字字，Baby Mambo。好，来，我们原地踏步哦。哎，运动主运动，一段时间之后呢，我们会慢慢的缓和。等一下准备做很简单的伸展哦，所以大家边踏步的时候可以边调整呼吸，来吸 ，and two， 大口吸 ，and 吐气，慢慢把你的速度放下来。可是动作还是一样哦，不要一下子停下来哦。再一个吸 ，and two， 两脚慢慢的打开。吐气，吸 ，and 吐气，最后一次哦 ，and 吐，脚踩下来，请把你的右手往上拉。好，我们先从上半身的伸展开始，轻轻的往左边轻压，每一个伸展都大概持续10秒钟。课程的结束，这个伸展是比较偏静态的哈。好，来慢慢的，请把你的颈部往后，往右边搬。好，来手放下来，我们先做扩胸的动作，两手往后夹起来，手肘可以拉高一点点，配合呼吸。一个伸展为什么要做10秒钟？就是要让肌肉真的拉长啊。好，来换边。所以刚开始做这样子静态伸展的时候，你会觉得肌肉还有一点点紧哦，没关系，因为我们刚才跳了20几分的有氧，所以你的肌肉会比较紧，这是正常的。好，来我们做圆背的动作，配合呼吸。好，两脚慢慢收起来，左手往前。哎，有氧就是腿部一直在动哈，所以我们腿一定要伸展一下。可以的话，膝盖再往后拉。哎，对，好，弓箭步往后，来肩膀。配合呼吸，所以今天逐一加入法真的做了蛮多动作哈，希望大家都有学到。好，手打开，换右手前面，请把你的左脚往后拉，膝盖可以再往后拉多一点点。其实动作真的很简单，对。然后切记每个段落都会很简单，对。然后切记每个段落都一定要做满这个8拍。好，往后踩，记得脚尖都要朝前。如果你觉得还有一点点累的话呢，你可以继续做这些伸展哦。那我们今天逐一加入法的课程就到今天，在这边跟大家先说拜拜，继续跟我们上课哦，加油！